我想就这样趴在你的肩膀，透过窗帘的遮挡，静静欣赏滤镜中湖光，就像我们的生活一样，需要懂得调色补光。我想手牵手站在你的身旁，看穿时间说的谎，拆掉阻挡在思维里的墙，就像我们的心灵一样，需要知道保持清爽。拥挤的街巷，时光匆忙，影子摇晃，路灯微亮，故事才刚刚开始，我们的小日子还长，想一起牵手去。有能量当然战马，战马能量型维生素饮料，邀您观看小日子。婚姻中无论男方还是女方，总有过不去的时候，你要学会摁下暂停键，躲一躲，停一停，也就过去了。逃避虽然可耻，但却管用。小逃怡情，大躲开心，只要格局大了，生活也就顺了。说说总是容易的，但有些事儿你还真是无处可逃。可以，没问题，我觉得很好。你要觉得不行，千万别勉强。没有勉强，我觉得修复得很好，明天就把画送到我公司吧。唐先生，您真觉得好吗？我希望您跟我说实话，要不然我会良心不安。顾小姐，你的魅力很大，有人想帮你还不想留名，如果你真有心的话，就不该辜负那个人。像这样的好男人现在已经不多了。是江海涛吗？唐先生，不好意思，这幅画不能卖给您了，钱我会还给您的。那你就直接把钱还给他吧。告辞。江海涛，我是顾茉莉，你现在在哪儿呢？我要见你。江海涛，你看你喜欢吃什么，来点。我们俩没有吃饭叙旧的必要，把卡号给我，我把画款转给你。茉莉，我知道你还恨我，过去是我太年轻了，实在是不懂得珍惜，而且特别想出人头地，做了急功近利的选择，伤害了你。今天我郑重地给你道歉，
过去的事儿都过去了，把卡号给我。傍上人家富家女，你今天不跟她道歉，你这个婚礼别想办。王磊，对不起。只是正好那天咱们在画廊碰上，我看见你带着孩子在画廊上班，为了一幅几万块钱的画而为难。后来我也听说你带着孩子委曲求全的跑去画家那儿、买家那儿道歉。说实话，我知道这些消息后我很难过。看来朱青草没能给你相对体面的生活。你凭什么打听我的私生活？凭什么指责朱青草？哦，没有，我没有那个意思，我也并没有恶意，只是我看到了你为难。作为老朋友，我想帮你个忙。你的心意我收到了，把卡号给我吧。那我们加个微信，你微信转给我。既然你不愿意把卡号给我，那我就把钱还给唐先生。不好意思。你在干嘛？我在开会，一会儿联系你。小李，你好。问你一下，每周五和我一起来开房间的那位女士，你还记得吗？我记得。她刚才是不是和一个男人在这里吃过饭？是，他们刚刚离开。哦，对了，服务员有打电话给我说，那位女士有东西落在房间了，您需不需要给她带回去啊？房间？什么房间？就是你们之前经常住的那间1010。之后有什么需要的，随时联系我。好，两位慢走，拜拜。哎，姐夫来了。你呢？来见茉莉。她还没回家吗？她早下班走了呀。她今天来画廊上班了。当然。她今天啊，那叫一个春风得意、风光无限的。怎么了？你女儿弄坏了我们画廊一幅昂贵的画，你知道吗？
我知道。本来呢，那幅修补过的画不伦不类的，欲望的理念肩膀上多了一只白色的鸽子。你说这要写实不写实，写意又不写意的，结果顾茉莉愣是把它给卖出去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姐夫，是被他的一个老熟人拔刀相助，两肋插刀帮的忙。要说啊，还是茉莉魅力大，真是羡慕。不是，你刚才说的老熟人是谁啊？江海涛啊。姐夫，你不会说你不认识吧？我都下车了，你又让我去买红酒，酒买好了，你小龙虾到了吗？我跟你说，今天晚上没有公公婆婆，也没有孩子，咱俩的闺蜜之夜，造起来。老公，去哪儿了？拎着红酒在溜溜家楼下。你跟我说你要出差。对不起，老公，我就是想规避矛盾，出来躲一躲。不是为了去见江海涛吗？老公，你别生气了，我不应该骗你我去假出差，我也不是故意瞒着你的。哎呀，没事。就是不想跟我爸这边起冲突，所以你就骗我出去躲一躲。是。所以那么巧，江海涛又约了你。是啊。所以你们还去了酒店，还是我们常去的那一家。哎呀，那个酒店餐厅是江海涛选的，我去那儿就是为了想把话跟他说清楚。你跟我说你去溜溜家，我能不让你去吗？你为什么要把简单的事情变得那么复杂？是，我假出差是我不对，我就是想把这个事情简单化嘛。那当时情绪都顶到那儿了，再多待一秒我都要爆炸了。这个家这么让你待不下去？是啊，我尽力了。但我真的受不了了，我不想再睡上下铺，我也不想被人管来管去。你看看这个家还是我的家吗？就是你们老朱家的家。我真讨厌这个地方。是你讨厌这个地方，讨厌我的家人，也讨厌我，对吧？对不起，我不好，我让你受委屈了，所以你必须要瞒着我去跟那个江海涛见面。我听说他今天还英雄救美了，还买走了你一幅画是吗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就是知道了。我不是故意瞒着你，我没打算接受江海涛的帮助呀。没打算接受？我听说的是你老情人出手阔绰，帮你解决了麻烦，还领你上酒店。我也想往好处想，但是你换位思考，你是我，你会怎么想？来，看看这个。你偷拍我？我再说一遍，我今天去了就是为了把买画的钱还给他。那用得着开房间吗？我去前台亲自确认过，你别跟我说没这回事啊！你居然调查我，哼，夫妻之间不信任到这种程度，还有什么意思呀？我也觉得没什么意思。青草，你们俩这是少说两句吧，祖宗。先把客人送过去。哦。把门关上啊！啊！朱金草，媳妇都要上房揭瓦了，还不管吗？管什么呀？凭什么管我？我在门口都听见了，你凭什么说假话，说你假出差呀？我对我就是假出差了，因为这家太让人窒息了，待不下去了。你去哪儿？哎，话没说完呢。金草，金草，你干嘛呀？你放开点手重啊！你这孩子，你看你都给他转红了。朱金草，我们离婚吧。茉莉，茉莉，让他走，拦着他什么？怎么着？
现在不觉得我的家训多余了吧？你都干了些什么呀？完了！想好了吗？非得这么做？我想好了，我人生的剧本我要自己掌握，包括和你离婚。谢谢。没事，慢点啊。舒心草，顾茉莉。哎，在这儿呢。随便。来，两位请坐。离婚协议书上的内容，双方没有什么异议吧？没有。那为什么离婚呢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那两位还是回去考虑考虑吧。不用了，我们俩感情已经破裂了。嗯，那你呢？那就感情破裂吧。好，那我宣布，从今天起，你们就有一个月的离婚冷静期。在这一个月内呢，你们依然是合法夫妻。如果一个月后双方还坚持离婚，就可以来我这里办理离婚手续。都听清楚了吧？如何描绘春天的小日子，落笔利落，生活的小麻烦快速出手就赢了大半，用色多彩，不同人生角色都有蜕变快乐，自成一派，潮流预测不如装扮个人特色，天猫三月上新季，换新春天的小日子。你干什么啊？你让我先进去。我们俩离婚了，你不能进去。
司。我这段时间压力太大了，情绪有点不受控制，我自己也知道。我也很讨厌我自己这样，我恨我自己没本事，逼得自己老婆为了一点点个人的空间要躲到闺蜜那儿去。我女儿在外面闯的祸，我老婆在外面工作上受的委屈，我一点忙帮不上，要让那个江海涛花钱来帮我摆平。你知道我心里什么感觉吗？我觉得我特别有挫败感。对不起，我也有错，我不应该假出差去逃避问题，应该和你提前商量一下的。还有，我不会接受江海涛的帮助的，我已经让唐先生把画款转给他了。是我不好，对不起，老婆，我不该怀疑你，是我的错，不是你的错。如果我们的世界只有我们，那该多好啊，就像现在一样。父母，为人子女，不只有我们，还有他们。这是没办法改变的事实。是谁把我和江海涛的照片发给你的？该出发，餐厅里无非两种人，客人、服务员。你们吃饭的那天是工作日的中午，人应该不多吧？那天人挺多的。照片应该是从这个角度拍过去的，距离较远，目测调了焦距。你确定那天吃饭的人里面没有你认识的人？我没注意啊。那当时有几个服务员？好像就这三个。到底是谁要害我？可能不是你有意要去得罪谁，而是因为利益关系，无意之间动了谁的奶酪。米娜，她在公司挖我墙角，在老板那儿说我坏话。江海涛，你现在在哪儿呢？那天我要跟江海涛见面的时候，他就在场，所以他是知道的。没有确凿的证据，你千万别瞎猜啊。公司里同事之间的关系极其微妙。没有一招制胜的把握，你会很被动。人过留名，雁过留声，只要是他干的，就能找到蛛丝马迹。嗯，理智。懂。那退房吧。我不想回家，我今天晚上就住这儿了。呀，好多钱啊！哎呦，我不行，我不能面对你爸妈，我需要好好的睡一觉。喂，1010房，我们续住一整天。哎，好，谢谢啊。哎呀，酒店大床就是舒服，今天晚上可以搂着你好好睡一觉。
我们俩离婚了，你不能跟我说一张床。那算什么离婚啊？我不要离婚。你说不离就不离啊？你要盼一个月的冷静期呢。所以要冷静啊，保持距离。那我晚上睡哪儿？地上。那还不如家里的上下铺呢。我也要正气杠正家铺。你晚上等着。小心，给你买的无糖的，不发胖。谢谢茉莉姐，就你对我最好了。我看米娜挺忙的，她最近是不是客户特别多啊？好像是，很多人找她。昨天中午她在画廊吗？在，昨天中午接待两波客户呢。你确定没记错？我记得很清楚，她连午饭都没吃，外卖一直放在这儿呢。对不起，先生，酒店的监控是不可以随意调取的，除非你报警，让公安机关来联系我们。您要是有什么东西落在我们酒店呢，我们可以帮您找找看。不用了，谢谢。客气，您慢走。他有不在场证明。那也不能排除嫌疑，照片或许是别人帮他拍的呢。你看看这几个人，酒店的那个前台认识，我现在就要找他算账。别冲动，一张朋友圈合照，说明不了什么。证据不充分，他要是死不承认，你有什么办法？现在的问题是，他怎么会知道咱们一直开房的酒店呢？你看看，这么厚一沓的酒店发票，你想不想解释一下？这是我的隐私，你干嘛翻我东西啊？你跟谁开房去了？你怎么说话呢？你是我儿子的媳妇儿，我孙女的妈。你背着我儿子，你跟别人去开房？他是通过发票知道的。上次你妈来画廊的时候，米娜看到了一张酒店的发票。是你干的吧？我干嘛了？匿名短信。什么短信啊？华瑞酒店前台 Lisa。 还要我说的再详细点吗？为什么偷拍我？为什么给我老公发匿名短信，泼我脏水，造我的谣？哎，你搞清楚，不要贼喊捉贼好吧？是我造你的谣吗？有图有真相啊。所以说你承认是你偷拍的了？对，
我就是看你不顺眼，我让人偷拍你怎么了？明明我比你年轻，比你努力，为了工作我天天都在加班，我连男朋友都不敢谈，凭什么你就可以有房有娃有老公，你还有大金主照顾你，凭什么呀？我命好啊，我跟客户吃饭光明正大，和我老公开房合情合法，倒是你偷窥别人隐私，污蔑别人，背后捅人暗刀子。米娜，我警告你，你最好以后夹着尾巴做人，别再给我使这种烂手段，要不然我新账旧账一块算。你刚刚没看见米娜那个样子，活该。做大女主真爽。哎，老婆，你今天回家住吧。我不想回家，我们去酒店吧。我现在一提到回家，我就有应激反应，真的，我浑身都不舒服，我现在呼吸都困难。哎，对了，咱们俩离婚了，我不能回家。别瞎说啊，人民政局都没同意。人家民政局说了，一个月冷静期过了以后，人家就办。离婚一个月之后取消。再说了，你连米娜那种外人都不害怕，爸妈再怎么说也是自家人，又不会害你的。有时候自家人比外人难对付多了。你别害怕，祸是我闯的，交给我来收尾。那毕竟也是你家，你就得理直气壮的回去，你得收复失地啊。对，收复失地。嗯。爸，之前跟茉莉有点误会，我们不该吵架的，但事儿已经过去了。吵架都吵到要离婚了，出去了一天一夜啊，就这么轻易翻篇了？可可爷爷，那我也有人身自由，对吧？我们俩不管谁错了，都是我们夫妻之间的事儿。对，已经翻篇了。你先别说话，我这还没翻篇呢。龚茉莉，你知道你自己错在哪儿吗？身为人妻，不该把自己置于瓜田李下。住在公婆家，公婆给你们看着孩子，总是得公婆心存不满，不敬啊，这是。你笑什么呀？我这个话还没说完呢，你就打断我，这是什么态度啊？不是吧，你别说了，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茉莉要出去见谁跟谁吃饭不需要跟我报备啊，夫妻之间应该彼此信任的，这次我猜忌她了是我的错呀。是，我现在一直还住在你们老两口给我买的房子啊，还麻烦妈天天帮我带可可，我很感激你们，是我自己没本事，没本事给你们换大房子，还让我们一家五口现在蜗居在这个小房子里，闹成今天这样的局面，我也是我的错。宋劲草，你还是不是个男人啊？我都比你还骚，惯着，目无尊长，无法无天。你干什么呀？她是我老婆，我能不护着吗？你为了护你老婆，敢跟我吵嘴了是吧？我今天就要教训你。要不然我就不是你爹，我就不是你爹，我这。哎，你打了他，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吗？我跟你说，你闪开！你不闪开，我连你一块揍！走开！爷爷，你在干什么？爷爷，爷爷在玩这个仙女棒。仙女棒，
你会玩吗？不会。那我来教你。谢谢你啊，老公。谢什么？今天为了我，你跟你爸顶撞。我还得谢谢你呢，哪知道你那么勇敢。我爸要揍我的时候，你还躲在前头。咱们还得谢谢你妈，要不是她冲出来，今天真不知道怎么收场。看来你爸再凶，还是疼孙女的。心里挺不好受的。我爸这个人嘛，最爱面子，特别是在你面前。到现在我也没有掌握好方式方法，不知道怎么跟他相处。你会跟我相处就行了。这大中午就吃这个，这菜叶子汉堡一点食欲都没有啊！你，这干拌面包，扎扎巴巴的，这咽下去不得拉嗓子？这也吃不饱啊！这不是下午还得讲课呢。吃白食你还挑三拣四，中午就不应该吃太饱。轻食加优质碳水，升糖慢，不容易犯困。你下午工作才更有精神。我吃不饱，我没有力气干活啊。你我二哥也白吃，你二伯的都。金涛，这金枪鱼三明治是这家的招牌，尝尝。哎，你看这三明治啊，这片面包就是我爸妈，底下这一片，这是茉莉爸妈，我就是中间这金枪鱼，都烂了。真形象。最近也不知道是怎么了，两边得罪，两边不讨好，一团糟。你说跟我嫂子离婚，她婚离不离？谁跟你说我要离婚了？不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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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百年好合。哎，你要真得罪了，你就哄哄。这不马上母亲节了吗？你把两家的父母啊都聚一块儿，一起吃个饭啊。那两个吗？每次聚在一起就抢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哎，你看你这个想法就不对啊。感情是要交流出来的，越沟通越热，越逃避越冷。对，大家聚一块热闹闹吃个饭，这感情一深，这问题不就解决了吗？也是，不能总是逃避啊。嗯，事儿解决了，兄弟齐心，其利断金。快点来个照片，快，朋友圈还差一张图。嗯，大哥过来一点，过来，显着我脸贼大，快！哎哎，挺好。那我们点个牛排庆祝一下吧。二哥，服务员。哎，先生，请问有什么需要吗？你们这有什么牛排啊？菲力、西冷，还有战斧都有的。战斧，我觉得只有战斧才能平息这盘沙拉带来的怨念。好的。啊，稍等。菲力和西冷哪个便宜？西冷啊，我们要西冷。好的，菲力也行啊。就你那虾不吃就给我。王小牛，你把静草要请他双方父母过母亲节的事儿跟小姨说了？哦，姑妈聊天提了一嘴。
你怎么手那么快呢？你妈第一时间就跟我妈说了，她是这么传达的，说静草要给她两个妈过母亲节，你也要接小姨到上海来过母亲节，现在就看我了。我没跟我妈说在上海过母亲节啊，我那小破屋就一个折叠床，她来个住哪儿啊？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不用解释了，真能添乱。哎，服务员，哎，那刚才那气冷不要了。啊？还两家聚会，赶紧取消吧，别自找麻烦了。这两个妈，再加上朱静草那个爹，哪个是省油的灯？心里没点数啊？你以为我想呀？可看朱静草那么热情，餐厅都订好了，两家人也都通知了，我总不能给他泼凉水吧？哎，再说了，前段时间可可奶奶帮了我个忙，我还想感谢她呢，就是不知道送她什么母亲节礼物合适啊。这还不简单，送你妈啥送她妈啥，一碗水端平，谁都不得罪。我妈的我早就买好了，15000的大牌包。15000？哎呦，那送婆婆一样的确实太奢侈了。哎，我也不是舍不得，主要吧我给我妈买完礼物我卡里就没钱了。那我借你。你别装大款啊，我可舍不得剥削你啊。那点朱静草要呗。那他的不是我的呀。那你这也不行那也不行，到底要怎么办嘛？不光是钱的事儿，主要吧我送我婆婆大牌包她不一定喜欢，别落得一个我不会过日子乱花钱的不是，那我不就冤死了？那只剩下一个办法了。说。你大点声。不。这样行吗？海普诺凯全面高阶营养，五重自护成长。海普诺凯邀您观看小日子。